announcing that Jesus Christ is born. Church, let's get ready. We're going to worship, we're going to praise, and we're going to lift up our King. Come on, let's find our seats, guys. Come on. We're going to get into a place of worship, a place where we can raise our hearts and honor our God and lift Him up in this place. Lord, we pray for Your anointing. Lord, for Your grace that will flow through. Oh, hallelujah. Let it flow. Let it run. Let's arise. Remember this. He took my sin. He buried it. No longer I who live. Now Jesus lives in me. For I was dead in sin, but I woke up to see the light. Well, let's praise Him. No, I won't boast. But in the cross that saved my soul, all else is lost. The grip of fear has no hold on me. So where, oh death, where is your sting? No longer I. No for your glory. Oh, all of this for your glory.
praise, Lord, worthy of praise. Lord, we're going to sing praises this morning. Praise to the great I am. We're going to sing praises to Hosanna, the one who saves, to our Savior, to our God, to our King. Who's with me this morning? Well, let's worship Him again. To the King of glory and life, all praises. To the only giver of life, our Maker. The gates are open wide. We worship You. Oh, that's right. See what love has done. Amazing. He bought us with His blood. Our Savior. The cross is overcome. We worship You. Oh, let's give a shout, church. Come on. Oh, shout, Hosanna. Jesus, He saves. Shout, Hosanna. He rose from the grave. Come and live tomorrow. Hosanna. Oh, let the lost be found. Now let the lost be found. Forgiven. Death could not hold Him down. He's risen. So let the saints cry out. We worship You. We worship You. Oh, shout, Hosanna. Jesus, He saves. Shout, Hosanna, He rose from the grave. Come and lift Him up. Hosanna, yeah, shout, Hosanna, Jesus, He saves. Shout, Hosanna, He rose from the grave. Come and lift Him up. Hosanna. Oh, raise your hands and give Him praise. Come on. Oh, You're our God. Lord, the three in one, Father, Son, and Holy Spirit. Lord, You're all involved in our redemption. Lord, Father sent the Son. Jesus, You came. And Holy Spirit, You raised Him. Lord, let's sing hallelujah. The same power that rolled the stone away. The same power alive in us today. King Jesus, we call upon Your name. No other name. Come on, come on. The same power that rolled the stone away. The same power alive in us today. King Jesus, we call upon Your name. No other name. Oh, shout, Hosanna. Jesus, He saves. Shout, Hosanna. He rose from. Amen. 大家都喊叫 Amen. Hallelujah. 对着羔羊，他带走每一个罪孽，通过他的宝血，没有其他，只有他的宝血。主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在今天，我们来到你面前，在今天，主啊，来尊荣你，来敬拜你，来赞美你。主啊，来进入你的话语当中，来和你有一个交通。主啊，对我们说话，让我们听见圣灵要说的话。在今天早上，主，我们需要方向，我们需要你的投资，从这个神性的源头，从你的圣灵的源头，就是你自己。圣父、圣子、圣灵，哈利路亚，对我们说话。今天通过你的圣灵祝福我们，教导我们，指导我们，带领我们。我们今天来到这里，被你高举，
通过我们的感情，我们的想法，到一个更高的地步，更高的一个想问题的地步。我们的思想，我们来到这里，我们可以这样做，并且高举你。我们都说阿门，阿门，阿门。我们都说哈利路亚。Well, give someone a little.你们可以互相的稍稍打一个招呼。如果你坐在别人的旁边，就和他问好一下。Okay, that's it. That's 可以了，就这样了。哈利路亚。It's not quite the same, 不是一样的，不是吗 ？Church, 教会。哈利路亚。But it's the same Lord. 但是是同样一位主， same 同样的一位主， same word, 同样的神的话语， same power. 同样的大能。Oh.我非常的盼望神要放在我们的桌前的，我们要去收取，要去吸收。哈利路亚。我看见有人进来，你们在门口有没有用手机扫描了 QR 码？如果你没有办法用手机的话，就请用纸和笔写下来。来去登记一下你来过这里下载这个 APP。你有电话吗？不要忘记他们有没有被调成静音。请你把电话调成静音，因为我们要听见神，不是别人说话。艾莉亚，你在哪里？在哪里？什么？他不在吗？是的，他在这里。为什么你说不在？Alex 说的不要管 Alex 说了什么。She's in the translation booth. 她在翻译。欢迎你，艾莉亚姐妹，回到我们当中。我们在谈论你，为你祷告。我们的祷告还和你同在。Good healing, a good recovery. 有一个好的恢复，有一个完全的医治和恢复。从墨尔本的医院回到家中，一会儿你们去跟他问候一下。不要忘记圣诞节那一天25号在早上的9:30是特别的一天，我们来庆祝神的生日。今天也是特别的日子，星期天是一个特别的日子，是主的日子，是一个星期的第一天。在这一天我们把神放在所有的这个星期每一天的之前，我们之前的日子已经过去了。在今天我们说主，我们现在要去到哪里？圣诞节那一天也是特别的一天，跟其他的任何一个聚会都是不一样的，都是特别的。我们来庆祝耶稣基督他的生日，他来到世界的那一天，进入我们的世界的那一天。我不会说太多，之后我们要讲到更多。你们要这个耐心一点。魏弟兄呢，他已经把后面的咖啡机全部的设置好了，要为我们做咖啡。不要去催他，不要去逼他，他会要试验一下。不要那么紧张，要这个耐心一点。他有脱脂牛奶、全脂牛奶，还有杏仁奶呢。还有什么？你还有什么要求吗？我们要去试验一下这个咖啡机，做咖啡的这个程序，都是免费的。然后你们可以享受在后面彼此的交谈，彼此的交通。Amen. So, and we're going to add to that and see what. 我们要看可以做什么。I said to my wife, 对我的妻子说，我们要去找一些这个蛋糕之类的。你喜欢蛋糕吗？有人说 Amen. I'm not going to say fatty. 我不要说这个高脂的。We got to enjoy ourselves. 对每一件事情都要做的就是有分寸就好。你们可以留下来享受这些。我还想到 Wayne， 我还可以把这果汁机拿过来。我们也可以去打这个咖啡的精华汁。你喜不喜欢？我做过。在这个热天的时候，装一些牛奶，长一些咖啡的原汁，然后加一些。冰块非常美味，非常美味的饮品。
还有什么？今天有一个是这个系列的第十三篇，神是谁？神是谁？他的显现出来的荣耀，他显现出来的荣耀，这是第十三篇关于神是谁这个系列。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停下来，但是。Jason, I could get into a miracle. 我今天也许可以讲神迹了。Yeah, no, I could. I'm 我想我可以。We'll、我们看神带我们到哪里吧。He said when I first started to bring out this. 当我开始讲神显现出来的荣耀这个系列 ，Jason 就说，就告诉我们一个神迹吧。我没有时间了，大概四个礼拜以前吧。Jason 就这么说过。哈利路亚。现在，Well, I think you can take up the tithes and 我想你可以来收取十一奉献。A little more on this, 我可以分享 一下这个法案。Let's 我们来这个分享十一奉献。来给神敬拜他，用我们的敬拜，用我们的奉献。因为我们不只是在歌曲中敬拜，我们要在整个聚会当中敬拜神。有一个地方。不要是对神关闭。当我们唱歌，然后牧师上来祷告，就像他刚才做的一样。我喜欢去在这个祷告的背后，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因为经常性的神在那里说话，神在那里有一个主题，会让这个聚会顺利的进行下去，有一个流。那我们唱完歌，那我们就来看点，看时间就有一点点分心。也许你在房子里面，但是你不在这个敬拜的聚会的当中，所以现在来到十一奉献的环节啊，我们把这个袋子让大家来放出去。有一段经文来到我的脑海中，耶稣对门徒们说：“给予就会。”给还你们，因为他不只是这样说，他说这是一个上尖下流就是满溢出来的。我们不只是接受一些东西，我们会接受更多更多，比我们给的更多。这是耶稣在这里教导我们的一个原则。神会加倍的祝福用你给予的。你想要这个加倍吗？你要这个更多吗？我想要。就是很快的是的，你可以在网上交取这个 titling 或者通过银行转账的方式，所以继续这样做，这如果就是方便的话。所以神要给我们更多，给还我们更多，比我们给他的更多更多。当我们给神的时候，有一段经文是在马拉基书中说，把你的把你的奉献交到我家，让我家有粮，试试我看是不是为你打开天上的窗户，倾倒祝福在你的身上，以致无处可容。我们需要的。我们需要的不只是神的话语，还有神的指导，他的安慰，他的智慧。神说我要为你打开天上的窗户，倾倒祝福在你的身上，以致无处可容。所以神在这里说，他在旧约中已经说过的一样的事情。当我们用一颗纯净的心来给予，不是为了只是索取，而是为了敬拜神、赞美神，神就会打开天上的天堂的大门，倾倒祝福在我们的身上。也许是钱财、物质，也许是很多很多其他的方面，但是神的供应会来到，是我们这个礼拜所需要的。不管这个供应是什么，对有些人来说是医治，也许是在你的这个境遇中的，在你的困境困难当中的一个平安，也许是钱财上的供应，我不知道。但是当你用这颗喜乐的心来给予的时候，神就会倾倒他的祝福下来，以致你无处可容。我们可以更多的来去祝福别人，他可以通过我们来闪亮。我们来站起来，用我们的奉献来敬拜赞美他，来尊荣我们的父。
主啊，以主耶稣的名义，我们给你所有的赞美和尊荣。谢谢你这个礼拜给我们的供应，求你为我们打开天上的窗户，倾倒你的祝福在我们的身上，通过我们的生命祝福他人，完成你的命定，完成你的目的，是你差遣我们到这里的。祝福你，以主所有的尊荣都献给耶稣，我们都说阿门，阿门。请大家坐下。Amen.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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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 house of the Lord. 神的家。There are many. 有很多的神的家，在澳大利亚。在这个时刻，这个时候，很多很多人在一起，耶稣的名。我们也在做同样的事情。我们聚集在这里，耶稣基督的名，来赞美他，敬拜他。他是唯一的，他是首先的。主啊，你在这里，我把我自己放在你的后面，我在等候你的方向。你跟我在一起吗？感谢神。有一些关于整体性的恩膏，神要来触摸我们，是别人在家里、在别的地方、在别人那里是得不到的。我们需要这个恩膏。经文中说，不要停止聚会，甚至要更多的聚会。当末后的日子来了，你说什么？就是主的第二次再来要近了。一会儿我在聚会当中会讲这点，会用马丁路德金的话，不会讲。当我们聚集在一起，神就命令一个祝福出去，在家里面是得不到的。有一个特别的祝福在你家里的时候，神会赐给你。当你在一起，当你靠自己单独和神同行的时候，神会赐给你特别的恩典，是你所要的。但是当我们作为教会一个整体聚集，又有特别的恩典，我们这样做是让神在我们身上做工，通过我们中的每一个人，他的见证不只是通过我，通过牧师，通过音乐，他也通过每一个人，你们中的每一个人对彼此来做见证。这就是神，这是一个整体性的恩膏，它开始流淌，开始运行在教会，在澳大利亚整个国家。我不知道他们是主流的，是五旬节的，是灵恩派的，没有关系。当他们聚集在一起，也许你不喜欢他们的风格，不喜欢他们的方式，他们的弱点，他们的优点，不管神在他们的里面，在他们的当中，感谢主。所以我们在这里聚集是有一个目的的，来带来神的整体性的恩膏。当我们聚集在一起，为这个目的，神就会穿越我们的思想的乌云，我们的想法的乌云，所以我们不再是像自己那样去思想，而是像靠着神那样去思想。我要开始注意，不然我就开始讲道了。所以这个神的先知性的话语就是这样运行的。这不是我在说话，这不是我的意思，我的想法，这是神的。但是我同意，因为圣灵通过我在运行，在流，他就是这样说话，这样做工的。他在教导，但是里面有太多的方向，有太多的重要性在里面，有太多太多的重要性。邀请他到你的家中，到你的工作的地方，在你和他同行的时候。如果你和他同行，我每天都和我的妻子一起同行，一起散步。当我们的狗死了，我就变成了狗。我不介意，我不是说我是我妻子的狗哦。你猜他的名字是什么？叫以色列。以色列，现在我就是那个新的以色列，是我妻子的以色列。不要是太去研究这件事啊，非常重要，这是非常重要的。在其他地方对其他的人们也是非常重要的，没有它是不行的。这是你生命中缺失的一部分。Jason Amanda， 当你们回来的时候，我非常的惊讶。是的，我花了一些时间在讲这些，但是没关系。我记得当你进来的时候，我不知道你怎么了，
你怎么样了？我就问 Les， 你听见他们的消息吗？我们教会的成员怎么样呢？过得怎么样？那第一天你回来，你不能够等候，迫不及待的来教会，是吗？然后你回来，你说这是太棒了，太好了，阿门。你们中间有一些人也说同样的话，你们回来说，嘿，我真的是错失了太好的一个聚会，哈利路亚。有目的要来带大家聚集，我不是说要控制神，但是我们要留住他的同在，把他同在吸引下来，不只是我们你们，只是我一个小小的我这个狗，但是我是一条好的狗，神的狗，也不要去研究这件事啊，我要结束了，不然我会有麻烦。我想要讲到这些，这是全部都是先知性的话语，全部都带回家仔细的思想。 Alex， 你有没有翻译这些？有，他竖了大拇指。We just got the translation booth. How you heard that？你听见了这个翻译，你们这些听众可以听见普通话的翻译，这是神对你说的话。赞美神，谢谢神为了这个翻译的地方和翻译者。关于这个法案在维多利亚的下议院通过了，没有当地的议员足够的勇敢去反对他，超过半数同意，甚至是这个自由党都没有来参加。当投票的时候，他们非常的害怕，惧怕他们会失去选民。我们有很多非常懦弱的政治家在我们的国土上，我不是在讲政治哦，我只是告诉你我为正确正义而站立。你要被看见才能发声啊，他们害怕会失去选民，失去选票。我鼓励你们大家，请你把这个幻灯片打到屏幕上，去捍卫你的宗教信仰的自由和作为父母的权利。你要捍卫你的权利，你的自由。你要到这个 ACL 的网站上。ACC， that's the Australian Christians. Yeah, all these acronyms. Now there it is. There, click on it. 点击这个链接，在我们的教会的FB 主页上填好这个表格，并且去发给你当地的议员。我们要发声。我要提醒你，很快的。提醒你是什么意思？一个孩子如果太小了，没有办法开车，没有办法去纹身，会改。如果他想要变性，这就是我们的境遇。如果一个父母说不，就不会发生。他们就是有一个打抛户，会被如果父母反对他变性，他们就会被定义成为家庭暴力。有可能面临十年的牢狱之灾，这是我们所活的世界，这是我们的现实。这个法案如果通过了，就会带来这样的后果。你作为父母对你的孩子说不，你不能变性。一个牧师，一位基督徒会被非常严厉的限制关于 LGBTQ 的这个群组，当他们来向我们寻求帮助的时候，被同性所吸引的一个人，同男同性恋、男女同性恋，这些变性人，不清楚的这些团体，
想要按照圣经的原则来生活，他们没有办法向我们来咨询帮助，寻求帮助和意见。你会被定义成为家庭暴力。当你为一个人祷告，就是这样，我们要停止这个法案的通过。我来提醒你们大家，每一个礼拜，在之后的每一个星期，直到上议院在二月份通过这个法案，要去决定这个法案之前，我都会讲这件事。Legislative Council has gone through. Now it's got to go through the next. 下面要到这个下面一个这个上议院去表决通过。我花了一些时间，我要去讲这些事，因为我不想在圣诞节那天讲这件事，因为我不想要去影响到那一天的意义。要去庆祝耶稣基督他的救恩，所以在这里讲一下，在这里讲一下。Amen。哈利路亚。Amen. It's so easy. 太简单了。It's really good. Anyway, 请大家站起来，继续。Let's continue with the service. Love 爱这首歌。I know we thrashed it to life. We've sung it. 我们把它唱活了。We give it a little rest. 休息一下，现在又回来。Yeah, such a good. 是的，多么美好的一首歌，非常精彩的歌词。Get ready for. 预备好了，来去吃圣餐。Another.神说经常的这样做来去纪念我为你所做的。哈利路亚。神祝福你，他保守你，他的脸发光在照在你脸上，他对你是恩典的恩慈的，给你平安。这是我们的祷告，这是我们的歌词，这是神的话语，他会这样做。那我们相信他，我们来唱。Let's do it. The Lord bless you and keep you, make His face shine upon you and be gracious to you. The Lord turn His face toward you and give you peace.Lord bless you and keep you, make His face shine upon you and be gracious to you. The Lord turn His face toward you and give you peace. Amen.Amen.
May his favor be upon you and a thousand generations, and your family, and your children, and their children, and their children. May his favor be upon you and a thousand generations, and your family, and your children, and their children, and their children. May his favor be upon you and a thousand generations, and your family, and your children, and their children, and their children. May his favor be upon you and a thousand generations, and your family, and your children, and their children, and their children. May his presence go before you and behind you and beside you, all around you and within you. He is with you, he is with you, in the morning, in the evening, in your coming, in your going, in your weeping and rejoicing. He is for yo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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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 is for you.来敬拜你，没有其他人，没有其他的人。耶稣，耶稣。Amen. Amen. Amen. Halleluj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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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o's ready? Ready to partake?你们预备好了要吃圣餐吗？ Who got a touch from the Lord? 你从神那里受到感动了吗？在这首歌里面，赞美神。Special time of communion. 这个特别的圣餐的时刻，当他想要和我们同在，跟我们有私人的交通，但是在一个整体的环境中在一起。我们 having church at home for a long time, but
在家里面聚会很久很久了，但是谁是被、祝福，谁是受到祝福的来到教会当中，在一个更大的整体的恩膏当中。当牧师跟我们分享的时候，他在家也会遇见我们，当时但是当我们作为整体在灵里面合一，在他的心当中，他可以和我们一起相遇赞美时。当我在家的时候呢、我唱歌的时候就不会哭，来在这里在这个唱歌的时候，你请你原谅我，神就会来触摸我的心。不管你在哪里，在这个聚会的某一个地方，某一个点，神来遇见我们。有一段经文都是关于这个聚会的这一段就是使徒行传。我们今天在这个星期的第一天，我们一起来聚集来纪念，就像耶稣他来给我们这样的诫命一样。让就是他的聚会者聚众的聚集在一起，在这里来纪念他自己。我们来去读他的话语。马太福音中，chapter 26 and from verse 26, 26章，耶稣对他的使徒们说话，这是在他被捕的前夜。And the time shortly before。在克西马尼园的祷告之前，他给他们，他给他的跟随者们这样的话语，这样的指示。And Jesus, excuse me, how? When I can see the verse here. 当我能看到这些。And while they were eating, here we go. 当他们在吃的时候，耶稣就掰了饼。And gave it to his disciples. 结果饼就掰开了，给他的递给他的门徒们说：“吃，这是我的身体。”然后他就拿了杯，然后也递给他们说：“从里而喝，喝光了，这是我的血，这是我与你立所立的约，为众人流出的，为这罪的赦免，为了罪的赦免，赞美神，为了罪的赦免，就是 nature。”神的性情，他耶稣基督他洒了他的宝血，你意识到吗？没有耶稣洒他的宝血，希伯来书中说什么？就没有任何的罪的赦免。在这里，神耶稣基督他的对教会的最后，在他死之前的最后一句话就是纪念我，我为你所做的牺牲。在掰饼的时候，这个生命的饼，他经常说自己是生命的饼，生命的粮。他的身体被掰开，被破碎，在十字架之前，他被鞭打，就是不成人形。他的骨头没有断过一根，但是他的身体被鞭打得不成人形。But he was pierced for our transgression. 他也为我们的罪过被钉，他为我们的过犯被受鞭伤、受刑罚。通过他的鞭伤，我们得医治，因为他所受到的这些惩罚、这些刑罚、这些痛苦和羞辱，我们被原谅。这个病，我们纪念。The severest of punishments in the body that anyone 在他的身体上所受到的这个巨大的刑罚，received in the Lord Jesus' body for 每个人都知道，耶稣基督为着我们的平安，为着我们的好处，为着我们的罪得赦免来受这些，为我们的医治来受这些，他的身心灵。我们的情感，我们的身心灵，我们生命的每个方面，我们都会有一些破碎在这些方面。但是当我们赦免、忏悔我们的罪，来接受耶稣基督，他让我们的灵恢复。他可以来修复、来恢复我们。在这个杯中，我们纪念耶稣为我们洒的宝血。被流出，为我们的罪得赦免，我们就和神和好，在天上。我们要站起来。And with the bread, we're going to give thanks to the Lord. 有这个饼和杯，
感谢他的身心灵，我们的情感 made available to us, and we remember, Lord, the punishment that you took on our behalf. 神为我们所担当的刑罚，现在 this bread, 我们吃和喝。Lord, as we give you, also, we thank you, Lord, for your blood and your life. 感谢神的宝血流出，你把你的生命放下，为着罪得赦免。感谢主，你让我们和神和好，让我们和神合一。和父合一，感谢主，为着你的大爱，在那天显示出来。当我们一起来到这里，在今天的这个礼拜的第一天，来掰饼，来喝这个杯，把我们的心都交给你，求我们纪念你，我感谢你，让我们吃和喝，把所有的荣耀归给主。天上的父，我们感谢你。Bless your name, Lord. We thank you. We give you thanks for all that you have done. 赞美神，赞美神，为了你所做的一切。Lord, we remember your great love and your great victory, 我们 King Jesus. 爱你，为着你的缘故。Roll the stone away. Amen. 你把石头推开。感谢主，谢谢牧师。Amen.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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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lleluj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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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s, band. What's left? 谢谢乐队，乐队剩下的。Hallelujah. Hang on. That song. 这首歌。Just thought of it. 我刚刚想到。One of the verses. 这里面的一段。Song the blessing. 就是讲到祝福。May His presence. 让他的同在。Into this subject.At the moment, 既然我们现在是讲这个题目，神的显示出来的同在荣耀，让他的同在在你的面前，在你的后面，在你的周围，在你的四周，在你的里面。He is with you. He 他和你同在 ，with you， 他和你同在，他在你的里面。He has made our spirit holy ground. 他让我们的灵变成圣地。我们来祷告。We're coming around your table. 我们来到你的桌前。Because your presence is within us. 因为你的同在在我们的里面，使得我们的灵变成圣地。在这里，你可以围绕，因为你围绕这里就是圣地，这是唯一的原因。You are the reason that we are alive to truth. 你是这原因，你是我们今天是活着的原因。对你的真理活着，对你的神性。Order 的这个秩序活着。It's lifted us out of the miry clay. 你把我们从泥土中捡起来，把我们带到一个更高的地方。我们的脚在磐石上。The rock of your word, the rock of the revelation. 你的话语的磐石，你的知识的磐石，你的同在的磐石。On everything which we stand, 我们所站立的一切都是磐石。啊，不是这个要下沉的沙子。我们来到你的话语面前，说来邀请你更多启示我们脚下的。我们可以明白我们站在什么之上。我们靠着真理站着，我们想要明白寻求，我们可以知道怎样去成长，到更深的地步。主啊，这些里面，我们用你的宝血。覆盖我们的思想，耶稣的名祷告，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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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哈利路亚。Someone shout hallelujah！ 有人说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 ，I miss the crusades。我非常想念那些布道会。Just excuse my 大型的布道会啊，真的是，请你原谅我。我沉浸在里面。
在这个台上非常的兴奋，非常激动。当你有这个三万、四万到六七万的人在台下，你会觉得激动。不是因为你前面的人，但是你知道神在这里工作，在这些人的心中、他们的思想中、在他们的生命中、他们的家庭中。很短的一个时刻，怎么可能呢？一个十分钟的一个讲道就有这个一万人信主决志，怎么可能呢？怎么发生的？是神让它发生的。有的时候你生命中一些小的事情，你想要神在你生命中发生，不是吗？神会去显示他自己给你他的同在。是的，主，求你显示你的同在。你说牧师什么意思呢？神怎么显示他的同在呢？当他显示他的同在，就是这个圣经，这圣经就是这个圣经。我知道他可以跟你讲话，跟保罗讲话，他用不同的方式，像他前所未有过那样对保罗讲话。他可以用这个不同的地，在不同的地方，不同的方式，但是他主要的跟人讲话的方式是通过圣经这本珍贵的神的启示的话语，他使得人写下来。在他的这个，在他的那个，用他的这个语法，在这个话语当中，把他的话语就是翻译成为我们的可以理解的语言，明白吗？这不只是一本书而已，仅仅是一本书而已。很多次我带出来说，我需要再高举他，他只是一本书。它是一本书没错，但是这里面的内容不只是一本书，不是这个世界的，这里面的内容不是来自于这个世界的，它是另外一个世界来的，另外一个存在的星球来的，存在的地方，在那个地方神在那里住，只有神他自己在那里住，从他的里面他把它放到一个一个灵界的一个存在当中，有天使，有三层天，有这个天堂，不是这个世界的，是超越这个世界的。但是神有这样的存在，他什么都不需要，他只需要他自己来存在，就是这样。他不需要我们。你说他为什么要创造我们人类呢？因为神要把他的自己的同在的一部分分享到另外一个存在里面，让他们也享受到这样的知识，享受这样的智慧，享受这样的一个爱的存在，来成长。我的天啊，神不是一个自私的神，他不是什么都自己。他不是自己就是什么都自己留着存着。我告诉你，我要开始讲这个正题了，不然我就讲不到正题。那这首歌里面的歌词有太多的这个最近我们唱到很多的这个敬拜的歌曲在世界上，在这些词语当中，他们是从圣经里来的，他们从圣经上出来的，他们是从神的话语中出来的，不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它的原则是一样的。在这里里面有太多的这个优美的旋律，他们不是说有太多太多，但有几千个成千上万，但是有一些在这里面自己就可以做见证。传讲神的话语是头一位的。在我们所在的这个在我们所活的这个世界，不知道没有音乐我们会怎么样，神知道。所以音乐让人的心可以有一个焦点，有一个对的焦点。神在这些事上做工，是的。我要来讲道。上个礼拜呢，请把题目打到屏幕上。神是谁？神是谁？我之前说过，这是第十三篇神的显示出来的荣耀。我们要留在这个大的题目是主题是神是谁。那么它的这个小的标题就是他的荣耀的显现。
3 months. 在过去的三个月当中，有没有更深的去认识神呢？有13个篇章，三个星期天的讲道。Martin Luther, I finished on last week. 马丁路德 started on, finished on. 我上个礼拜开始讲，开始结束，在这个主题上，在他的事情上提到这个人。It's so prolific that even non-Christians, 甚至是基督徒都知道，非基督徒都知道，他所发表的演讲 ，his last moments on this earth.在他在地球上的最后一个一篇演讲，在他活在地球上最后一篇演讲是非常深刻。他说：“我的眼睛看见神的荣耀，我没有恐惧。我没有，也许没有跟你同在。他讲的话都是预言性的，都是在发言。我没有。”But I have seen the glory of my eyes. I've seen the glory of the Lord. 但是我的眼睛看见神的荣耀，你记得吗？Many of you have seen it before. 我们中间很多人看见，在上个礼拜我，你听见我提到，在电视上，他有很多的这个报道，在网上，在英特网上。The thing that was profound is this: the word. 深刻的事实。That he had the revelation that God had revealed to him. 神给他的启示就是神的荣耀显示给他。我们知道从我们的教导当中，神的荣耀有很多的方面，很多部分，不是他不只是一件事。我要讲到这个主题，更多的讲到。他从哪里得到？You are the Lord. Well, hang on, but it came back. To be honest with you, it's come. 告诉你实话，他是从 way back in 1861, where the battle hymn of the Republic was written. 到1861年的时候，这个 the Civil War, 在内战的时候，美国的内战的时候，1861年的时候。This song has been sung ever since. It's 那这首歌就是那个时候就唱了。It's huge. 非常的影响非常大。这个猫王唱过，很多其他的这些歌星啊，都是演艺界的人都唱过。Nationalistic pride, and you go why? Because 它会带来一个这个爱国者的一个情怀。那么它也是从圣经里面来的，带着圣经的原则。他们现在不想要唱，不给唱。但是我想要，这是非常老的一段 ，Johnny Cash 唱的。Some of you might like it, but no. 你们有的人喜欢，有的人不喜欢。The words of it, so that you 这里面的歌词，你就会听一听，就明白他是讲什么。Martin Luther King Jr. 马丁路德金，小马丁路德金，他是从这句歌词里面去讲的，这句话是从这来的，这不是他自己的话，他从这个诗歌里面去拿来的。I'll tell you when to stop, okay? 我告诉你什么时候停下来哦，请你开始放一段。The feel of this. Here's a song that was reportedly sung by both sides in the Civil War.Which proves one thing to me, that a song can belong to all of us. You don't have to be a rich man to have a beautiful thing like music. I could close my eyes and hear this song and picture a group of beaten, wounded, ragged Civil War soldiers trying to make that last mile home after the last battle. And if there was strength for a song, this would have been a great inspiration.Mine eyes have seen the glory of the coming of the Lord. He is trampling out the vintage where the grapes of wrath are stored. He hath loosed the fateful lightning of his terrible swift sword. His truth is marching on.Glory, glory, hallelujah. Glory, glory, hallelujah. Glory, glory, hallelujah.
这是他的演讲的词语，从这里来的。马丁路德金，小马丁路德金，我的眼睛看见神的荣耀，就是从这首古老的诗歌来的。那里在那个时候，他的这个爱国者的这个有点像是国歌一样的，当时非常的流行。你看这个歌词美国是建立在圣经的原则上的，澳大利亚并不是，很不幸，但是就是这样子，我的眼睛看见神的荣耀，神的再来。听这首歌，听这个。所以为什么他们要把它切掉？现在不想要放。讲到审判，神的回来，这是他的第二次再来，来去审判这个国度，在他的白色大宝座上，他要回来。He has loosed the faithful lightning of his terrible swift sword. Wow, that's judgment. The truth is marching on. 这个真理在前进，真理在前进。不会结束，不会停止。真理就是真理，神的话语就是神的话语。在另外一段中说，他死去是让人得圣洁。That's the word that stuck out when I read this verse.He died to make men holy. 他死是为了让人变成圣洁。我们讲到人的圣洁，因为神的同在，就是在讲这个。Let us die to make men free. 让我们死，让人得自由。当神前进，荣耀荣耀，哈利路亚哈利路亚。The North and the South. 南北战争，在这个战争当中，当这个内战发生的时候，两边都在唱这首歌。他们都觉得自己是正义的，两边都觉得自己是代表真理的。我当然不想要讲这个具体的缘由。This, for Martin Luther King, 对马丁路德金来说，这不只是一个信仰。God had given him a revelation. 神给他一个启示。Now, we as Christians, 我们作为基督徒 need to take beyond, put up that.Title again, please. 请你再放下题目。你们要知道神是谁，他不只是信仰，不只是相信，要让神给你启示，关于这个真理，关于这个真理。Give us a revelation. 给我们一个这样的启示，把我们带到一个更高的地步，在那里我们有更深的信靠，所有的一切都来去信靠神，不要再去想自然界的后果，会付的代价会带来什么样的后果，但是而去想你要这样的启示，是神把你带到这样的一个地步，会有一个和神之间的真正的连结。是有一个关系性的连结，因此呢，你知道我讲过过去的历史性的真理，你只是相信神的事，但是你要把它超越，带到超越这个相信的信仰的这个地步。神他启示他自己。给马丁路德金，他的荣耀里面的一部分就是启示，他要回来了。他知道这是关于审判，但是还有超越，不只是审判，还有更多。他会带着恩慈、怜悯和爱回来，还有审判。如果你来传讲圣经，你必须要先忏悔你的罪。不然的话，这就不是福音。如果你传讲福音，如果你传福音只是通过信心你得救，如果你开始在教会啊，在有一些宗教性的教会，你需要做这个那个很多工作，这不是福音。你要去传讲一个平衡的福音，通过神的恩典，通过信心你得救，通过耶稣基督的宝血，你会忏悔，你会把这一切都讲出来，把所有一切都放到桌面上。在这里我们有神的荣耀，
它是完全的，它是关于神的恩慈怜悯，关于神的爱，也是关于审判。马丁路德金他得到了这个启示，他知道神是一位充满爱的神，他也知道神是一位充满公义的神，他的审判会来到的，他知道这些都会被解决。你说为什么？这就是神是谁，他的秉性，他的本性就是这样，这不只是关于只是爱。你要明白爱，今天我不是教导这点，里面有很多的教导。他要爱，他就要必定要审判，因为爱就会管教，爱会管教。如果你看见有人爱他们的孩子，他的孩子做错事，你有机会的时候去管教他，你不管教，你真的不爱你的孩子，只是让你的孩子只是接受你作为父母，你不想让他们对你有任何负面的想法和情绪，这是非常自私的。作为一个父母，你听懂吗？我只是告诉你，神让我神在做的事情，神会管教他的孩子儿女，在爱中是有管教的，但是你要用对的方式去做。是的。Many of us do it wrong and then do it right next time. 很多人都是会做错，然后下次做对。这次错，这次下次对，我们都会做犯错误啊。我们不是完美的，但是神是完美的。Amen. Amen. God's glory has been. 神的荣耀。Come on. Hallelujah. Hallelujah. God's glory has and will continue to be manifest in so many ways.From miracles. Last week we spoke about Paul on the road to Damascus. You know, blind. 这个我们上个礼拜讲到，保罗他在去大马士革路上被神的荣耀刺瞎了眼，他不能够去接受，他就眼睛暂时瞎了，被神的光、神的荣耀、神的爱、神的同在出来，是存在他的这个同。在他的这个旨意当中，神可以做，在他的主权说当中说他可以说我做这个，但是他们其实没有人祷告。但是在 99.9% 的时候，他会让地上的人来祷告他的旨意成就，然后他来工作，他来运行，他就是这样子的。是的，知道神的创造，我上个礼拜我们讲过，在诗篇里面十九章，甚至是天堂都穹苍都传扬他的手段，他的同在，神的荣耀，主的荣耀。我们讲到审判，神会带着荣耀而来，他会回来的。Redemptive truth.在他的救赎的真理里面。You've just touched the glory of the Lord. If you were a sinner yesterday, 如果你是罪人，今天你就变成圣人，你就触碰了神的荣耀，因为神都在这里。你就要求神显示他自己。I said something. I say this so often, but I said it just the other day. Might have been yesterday or the day before, but I've said it so many times. I said. 我说很多次，当我得救的时候，我不知道我在做什么。If somebody stopped and time stopped. 如果有人，如果时间停下 ，time out. 如果时间停下 ，now, what are you doing? 你在干嘛 ？What do you think you're doing? 你觉得你在干嘛？有人来问我，我不知道我在干嘛，一点概念都没有。一点概念都没有。我知道了，就是我需要做这件事。为什么你觉得你需要做这件事？我们活在这样一个这个受教育、受过高等教育的地方，很多充满智力的地方我们不仅我们被教导说，我们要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才可以去做。但是在这个灵里面呢，有这样的一个空间。在这里我们是罪人，我是作为一个罪人，在那一天，在得救的那一天做一件事，我根本毫无概念你有没有经过这样的事情，是不是你们中间有很多人比我聪明，我不知道，但是我就是这样子运作。我是一个非常逻辑性非常强的人，我以前就是说我都想清楚了我才会去迈走一步，也许我做错了，但是如果我想错了，
那我还是会按照错误的理解去做，去走出那一步。那一天呢，神真的是让我投降了，让我降服。我的这个不信主的妈妈，我的那个非基督徒的妈妈，我非基督徒的妈妈想要来去让我听电视上的这个讲道人传道人讲道，我就啊这个一个晚上喝醉酒了，然后回家我不想听，没兴趣，就是垃圾，一点兴趣都没有，一点兴趣都没有。最后呢，Somehow the Lord made me a little interested. 神让我有点兴趣。Events take place, things happen. I'm not saying the Lord did it, and I don't believe. 我不是说神做了，我不知道，只是我自己的这个愚蠢，啊，我周围的人的愚蠢，不管是什么，没错。啊，有的时候你需要被，你也许会被这个挤到一个角落，直到你来呼开声呼求。是的，就是发生了这样的事。那天呢，我根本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我只是在对眼前的事反应，不是从头，而是从心里。在我的心里，我知道这是对的，我没有办法明白，我没有办法去深刻的理解，但是神的荣耀触碰了我在那一天。救赎的真理，神的荣耀。Hallelujah! Hallelujah! 神的荣耀。As the song says, as the hymn says, 歌词中这个诗歌中唱的，他的真理在前进。Well, I don't want it. That day it didn't march on. 那一天他没在前进，没在超，没在越过我，而是他进入我。这也对你来说是一个真相。Today, 对基督徒来说，今天的基督徒来说，真理，神的真理，进入你的灵。The glory of God touched 神的荣耀触摸你的心，他的拯救的真理来到你面前。基督他自己被钉十字架，他的宝血是付出的代价，为着我们的这个在罪的地步，我们的罪，他会完全的处理，这是神的救赎的真理。如果我要下跪Him as Lord and Savior, and say, "I'm going to live for you now." 我们会为你而活。You're going to have to help. 不知道怎么样，但是神，你要帮助我。I am a total bogan. 我是一个完全的乡巴佬的非信徒。I've lived my life all my life. I want. 我整个的生命。Whatever's right, and sometimes 做了什么，做了很多错的事。我有时候知道错，还是做。主啊，求你帮助我。Okay. Help me live. 帮助我去过这样的一个日子，是另外的一个一种日子。Hallelujah. Hallelujah. Give me that mic. Just put some more batteries in it, thanks, Liz. Hallelujah. Hallelujah. Amen. Let's just look at a scripture. 我们来看一段经文吧。My goodness, that's about all we're going to get to.今天我们只能讲这个，现在要讲经文。Hallelujah. Hallelujah. 但是我在跟你说话，这些事情在你生命中，在我生命中。If you're a Christian, 如果你是基督徒，真的是发生在你的生命中。神的荣耀，他的荣耀来触摸你的死的灵。And then came in. 是的，触摸了他，然后他进来。Amen. Amen. Hallelujah. Hallelujah.Hallelujah. Let's look at 21:10. Revelation. Here it is. 我们来看这个启示录的二十一章十节。Then the Spirit. This is John speaking. This was revealed to John. He had such privilege. 这是约翰他收到的启示，他有这样的一个特权，可以写下这样的话，因为圣灵让他写下的，为今天的我们，为今天的教会，为今天的这个过去的两千多年中的人。他说我被圣灵感动，天使就带我到一座高大的山，将那由神那里从天而降的圣城耶路撒冷指示我。And the next verse. 另外一段第十一节。What?
城中怎么样？有神的荣耀，神的光辉如同极贵的宝石，好像碧玉，明如水晶，明如水晶。这是新耶路撒冷要来到地上的，来到地球上的，这是灵界触摸物质界，会到那里去。Amen. Amen. We're going to be in that city. 我们会在这样的一个城中，带着一个荣耀的身体。哈利路亚。Look at it. And the city. 启示录21:23。那城内又不用日月光照，因有神的荣耀光照。又有 illuminated. The lamb is 羔羊未成的灯。Now I want you to get this.Some people think, oh, the sun, 有些人想说没有太阳了，太阳还在这，太阳还会在这，月亮还会在那里。但是这个城呢，不需要太阳来给它温度，不需要太阳给它照明。这个新的耶路撒冷，我们想要活在其中，我们将要进入的，活在其中的。耶稣已经回天家为我们预备了，他为我们中间每一个人都预备了地方，这是非常巨大的一个工程。我不会告诉你这个细节，但是在启示录当中告诉你多高多长多宽，这是巨大的一个城，巨大的，充满了神的荣耀，他的同在。是的，哈利路亚。天堂在宣告，天堂在宣告神的荣耀，穹苍在传扬他的手段，新耶路撒冷来到地上去宣告神的荣耀。会有第二代的人在这些事情都当这里的这个问题，在这里的这些丑恶都被解决，不会再有困难，不会再有眼泪，不会再有新冠疫情，不会再有疾病了。哈利路亚。But people are going to live on this earth for eternity. They're going to be like 人们会活在地上，就像亚当夏娃当时在伊甸园那种，不会死去。这是非常让你没有办法理解的，超越你的理性的。这是神的同在，神的境界里面的。Oh, hallelujah! You know, through the miracles, 通过这些奇迹。Oh, sorry, Jason, I've just waffled too long. just one.Just one miracles. Oh, look, I might do it. Miracles. 也许我讲一个神迹。Declares God's glory. When you see, 因为神迹，他会宣扬神的荣耀。他来宣扬神的荣耀。Healings declares God's glory. 医治去宣扬神的荣耀。他的话语。Come on. This declares God's glory. 来宣扬神的荣耀。His word. 他的话语。I'm also sometimes. 我也是同时。We get a word from the gifts of the Spirit. 有时候我们通过圣灵，就是恩赐，就是知识的言语、智慧的言语啊，会有先知的预言啊，会解释方言。那神的恩赐也从这些里面出来。最安全的方式就是要被教导如何去解释圣经，你需要。Rules and regulations, like 我们需要很多的原则，很多的法则，叫做解经学。我们怎么解释圣经？你需要老师，圣经的教师来教导你。但是所有的一切都是最后的老师是圣灵。是的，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神。And I tell you what, 我告诉你，神的荣耀 is shown through your changed.通过你的改变的生命也会显现出来。Les had sung a song many years ago. Les 很多年前唱一首歌，他好久好久好久没有唱。You know that song? What was the name of it? 叫什么名字的？ Suit you so. You don't. 啊，你去种，你收什么？你种什么就收什么。你是神的啊，活着的这个使徒。很多人知道 Les。好多年前认识他，他们无法理解，无法去相信今天他是他。很多好多年认识我的人没有办法，如果他现在还来找我的话，他们还是根据我的历史来去审判我，来论断我。我不是说这个，我是说你真的之前认识你，然后现在又认识你的人，他无法去相信他的眼睛。你
你是神的器皿，你是神的工具，让他的工，让他的荣耀通过你的生命显现出来。这是你所种的，啊，你就收，就是 Les 唱的歌词。Hallelujah. Amen. Hallelujah. Jason, don't look at me with puppy dog eyes. Jason, 不要用小狗狗的眼睛来看我。Well, what about Steve Brody? Steve Brody.I know this might be small to you, but 也许对你来说是小事。They had glasses. How many of them had glasses, guys? Three. 你们三个。Three of them. 三个人都戴眼镜。We had a minister here from the States. 有一个这个美国来的牧师。I know. I've started on one. There's three, three. And they got 有三个。他们祷告，被祷告。耶稣的名被祷告，他们被祷告。I know that. 我知道。The line grew. You, your three kids, my three grandkids. 你的三个孩子，我的三个孙子。Josh 也有戴眼镜。Anymore? 他再也不戴了。Emma. Emma. And Hannah. Hannah. This is God's glory touching. 神的荣耀在触摸你的这个。眼睛触摸你的身体上的一个部分，这是神在显示他自己的荣耀，这不是关于这个地方，就是神自己。我不管你在哪里，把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不要把荣耀归给事工，归给教会，我们只是他手中的器皿而已。大卫牧师也是一个器皿，Christopher 我自己也是神的器皿，神的工具。我们基督徒都是神的器皿，你的生命。That can show forth, even if 会显示出来神的荣耀。Someone will take notice. 有人会注意的。这是一个小的，这是这个环节中的一个部分。Just so that they can go on. 所以神会继续下去。Amen. Amen. Joy and Alan. I just remember Joy and Alan.他有，就好多好多年，他有这个肺气肿，好多好多年，他不能够去。如果你有肺气肿，你没有办法去呼吸的。他来到教会，带着氧气瓶，来到一个聚会当中，是一个医治的特会。我记得，在这个聚会当中，有说了一个见证，就是说关于。有人死掉 here, 在这里 and had come back to 在这里 life, and 然后又死里复活 他们的灵看见自己的身体在地上 有人进来为他们祷告 他们从这个天空中天花板上飘着的时候就看见他死了一段时间 然后房间里每个人的祷告 结果这个灵就被吸回到这个身体里面 那天晚上他就做见证 然后那天晚上有其他的事情被教导出来 在最后祷告的时候 他就上来被祷告接受祷告和她的丈夫。And she was on the last legs. I mean, I don't know how much time she had. She probably only. 她是在死亡的路上，也许在地上只有一两年可以活。她的这个肺完全的不工作，然后她在等着这个移植。Just trying to breathe. She took. 她只是想要。那她走这个十步路，她就要停下来。她带着氧气瓶，就是非常非常糟糕。在。这个祷告过以后呢，在那天晚上，他受到祷告，接受祷告之后 ，And Ray rang me up. Ray 就打电话给我，两天之后 ，About this testimony of this woman. 关于这个女人的见证，这是他的好朋友之一。This woman, guess what? 他说这个女人，你猜她怎么了 ？The next day, 第二天。They went up this great big. It wasn't a mountain, but it was a pretty decent sort of. I don't know how far up it went, but it could be like. 不知道多远，也许一公里。然后他们 还是 Nura 山。That's pretty. Nura 山在那里，很高很陡的一个山。他爬到那个上山上去，然后。还没有带氧气瓶，她的丈夫在后面跑着跟不上她，喘不过气来，因为她被医治了。阿门。
他被医治了，被神医治了，被神的荣耀医治，神的荣耀触碰了他的肉体，医治了他。The Lord shows himself. 神显示他自己。His glory in many ways. 他的荣耀在很多的方面，很多的方式。The greatest, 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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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 greatest. 最大、最大、最大、最大，就是救赎的真理。我告诉你。Redemptive truth. 最大、最大、最大，就是救赎的真理。Someone from darkness into light. 把一个灵魂从黑暗中拯救出来。我要在这里要结束。That day he got me. 在他那天找到我。他找到我，让我降服。他怎么让你降服的？他不是说用武力，用这个武力让我降服。他的真理在放在我的面前。他告诉我，我是真理，我是道路，我是生命，我是上天堂的道路。你听到我说了吗？有很多时候，这就是你要做的。Many of us use this as a. 你们中间很多人用这个机会。把真理带到别人的面前，一个婴孩为我们而生。他的名字叫耶稣基督。我们就放在人的面前，不是就是轰炸他们，不是用锤子敲他们，不是。但是我们不会因为这个，我们不会因为福音而羞耻。我们还会给人们空间去相信你所要相信的。让我 也去相信我所要相信的，告诉他们爱，教导他们爱，给他们空间，给他们救赎。阿们。哈利路亚。哈利路亚。You know, who God is. 神是谁？请放到屏幕上。Who God is. 神是谁？ His manifest glory.他的显示出来的荣耀，我们今天所讲的这些，神在显示他自己是谁，是的，显示他自己，他要为我们清洁，他要把他自己更多交给我们，他要触摸我们，他是一位充满爱的神，充满恩慈的神，他也一位充满公义的神，他的审判也会要来到。And you don't know Jesus Christ. 你不知道耶稣基督，你的救主的话，你就到一个地方去，在那里是没有光的，是没有神的。There is no glorious future. 也没有一个荣耀的未来。你会到一个地方叫做地狱， place of torment, 那里是充满了折磨，日日夜夜永不停止。Because there is no God. 因为那里没有神的同在，没有光。完全的黑暗。The biggest demon will be yourself. 最大的魔鬼是你自己，因为是你自己的缠绕的这个啊，缠绕的这个思想，然后让你没有办法去就是说停下来。So that you wouldn't have to. 神来到这里，所以你不需要去那里。耶稣来到世间，死在十字架上。So that he could take you into his kingdom. 所以你可以跟他一起回天家，回到天堂。哈利路亚。阿们。I've seen the glory of the Lord. 我看到神的荣耀，我的眼睛看见神的荣耀，神的荣耀。I pray this be my prayer today. 我祷告，今天这是我的祷告。Let's close our eyes. 让我们闭上眼睛。That you, whoever is listening, 你在听的人，我们中间很多人都已经知道，都已经触摸了。What you already know.我在讲的就是你已经知道的，你在得救那一天你不知道神的荣耀，但是他已经触摸了你。如果你从网上听这篇讲道，你在这个房间里听这个讲道，神的救赎的恩典在你的今天的放在你的面前，你的选择在你的手上，你是现在要打开眼睛对这个真理。耶稣是救主，他是道路、真理、生命，他为你而死，他回到天堂，差遣下圣灵，圣灵今天也在对你的心说话。他说：“来吧，来吧，来吧，来到我的同在当中，忏悔你的罪，降服在跪拜在十字架之下，接受我，
耶稣做你的主和救主，你会得救，你会被释放得自由，直到永恒。阿门。请你的眼睛闭上。这个房间里有任何的人今天要做这样的事，现在要做这样的事，你要让神成为你的神，请举起你的手。没有人在看你啊，没有人在看你。如果你今天要这样做，想要这样做，你已经得救了。如果我是说你如果没有认识耶稣基督做你的主和救主的话，通过网上我这样祷告，甚至是你坐在房间里的现在在座的每一个人，这是你要跟我一起来同坐的祷告。主耶稣，我来到你面前，作为一个罪人，需要你的帮助，我需要你的宝血洗净我的罪，从父的面前，我现在接受你作为我的主和救主。从今天开始，我要知道如何活，帮助我去找到真理，找到道路、真理和你的生命。以主耶稣的名义，阿门。Amen, amen, amen, amen. Hallelujah. Hallelujah. I didn't know what I was doing. 我不知道我在做什么。当时毫无概念。神抓住了我，神也会抓住你的。Hallelujah. Amen. Let's close off in prayer. 我们来结束这个聚会，让祷告。主啊，我们感谢你这一个系列的讲道。Put on the table.他摆在我们的面前，关于你是谁，我们要知道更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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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关于你的事情，主啊，这样我们可以和你有一个关系性的连接，可以和你连接起来，更多的来认识你，更多的感激你，所以我们可以来更多的敬拜你，更深的来敬拜你，更深的来赞美你，所有的尊荣归给你，你是我们的，你把我们作为一个器皿来去显现你自己的荣耀。我们可以说这不是我们自己，是神在我们里面使得这样的改变发生。哈利路亚，主啊，用我们做你的器皿，甚至在这个礼拜我们快要到圣诞节了，我们要一起来庆祝你的生日，用这个你的方式，我们来唱歌，来敬拜，来赞美，来讲道，永远不会忘记你是如此伟大的一位神，如此伟大的一位救主，你就是最好的。我们都说阿们阿们，神祝福你们。Amen. 来为神鼓掌。Well, don't forget, 9:30 不要忘记了，圣诞节的那一天是星期五，12月25号，圣诞节那天9:30的聚会，来到这里，然后之后可以喝一杯咖啡哦，可以一起的交通。Have a great Christmas, and I'll see you on Christmas Day. 在圣诞节那天见到你们。Amen. 祝福你们。Tell it on the mountain, over the hills and everywhere. Go tell it on the mountain that Jesus Christ is born. Go tell it on the mountain, over the hills and everywhere. Go tell it on the mountain that Jesus Christ is born.